刚刚我们所看的是 Canva 比较简报式的哦，这种做法。那你可以回到它的首页，回到它的首页这边来。好，那你看哦，这里是不是还叫影片的？所以我们现在呢，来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如果你用影片的方式，它是怎么做哦？来，我们点它一下。好，点了之后呢，看起来那个流程都一样，可是点进去之后不一样。好，会不一样，所以我们一样很单纯的，我们就用这个吧，空白的按下去。它影片有自己影片的范本，好，跟我们刚刚那种简报式的范本是不一样的。那你可以看到有没有感觉左下角这里好像有一点点不一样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先找找看哦，一样，先第一个动作是不是选范本？找找看哪一种范本你觉得比较喜欢的哦，做生日的，做教育的，评论的，说明的，行销的哦，很多。好，我就先找一个行销的啊，你看滑过去有没有看到它的描述？好，我就把它点一下。好，进来了。那你可以先 play 看看，这里有感觉的哈、哦，这个是影片的，跟刚刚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刚刚没有这个、哦。那你今天这个里面你想要变长变短，你这里都可以做。我们先还是针对影片的内容先来讲一下啊。你看整体的可不可以做整体页面的动画？可以，它就是用滚动的，想要换是不是可以换？好，这是第一个，秒数一样由这里决定。好，第二个，这里有文字，这个你会改了，我不用教你。但是有没有一些动画的素材？有，所以我们来左手边找找看。哎，这里如果你有特别想要找那种属于动画的素材，你可以找到这边。我记得有一个是动画吧，这里也有哈。哎，影片这种有没有？这里有影片，它自己内建也有影片。有一些是像这一种的，啊，有一些是已经具备好。好，所以呢。它的很方便，比如说你想要找、哦、这种的，好，就14秒，有没有进来了？所以就 play 给你看。好，那它整体的时间会自动累加，有没有看到？已经变13秒6了，因为我们刚刚这段影片的长度是14秒。请问它拿的是什么？看得出来吗？有点像盐，但是啊。米果，我不知道、哦、所以你可以自己找找看，哎，我这个影片要放多大，这个放进来，对不对？自己调整一下。好，那点到这个一样的，你可以做剪辑，有没有感觉到在这边你可以自己剪接？用哪个剪接？来，用这个，有没有发现前面跟后面有这个代表什么？影片的开头跟影片的结尾。所以不需要那么长，哎、欸，我们把它拉过来一点，我只希望中间这一段留下来就好。好，后面有一个完成，影片剪接就这样，简单吧？好，这个是它一个很棒的地方啦。那这样子剪过之后，马上时间就变短了，对不对？在这里就变短了哈。所以你可以像这样子找到素材放进来。那我这页第一页好了。我可以增加第二页，一样的，你看到这边哦，我们可不可以再回到范本？可以，是不是都跟简报的方式一样？好，80%到90%操作过程都是一样，只差在它是做剪接。好，那你看我们这边说明的，我再加一页进来。好，我们加一个这个 ，OK。你可以先 play 看看，重点是先看看它里面的内容啊。那后面它是一段影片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你觉得哦这个影片不行不行，我想要自己来的，所以刚刚同学有不错、哦，他自己有带笔电就录自己的，有没有？因为他有提供录影的功能啊。好，只要你有镜头也可以，当然你自己手机的拍好的，你是不是也可以上传上来？好，所以如果你觉得哦这个我不要，好。掉，我觉得同学的这个 OK， 那我就放进来，对不对？那是不是具备了
你也可以自己做嘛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在这个图是一样可以用。好，所以你有用过的这些图，你都可以拿进来，好，然后去改成你要的。那至于这个影片的长度，就看你自己。好，一样的。然后在这边我们先 play 一下，看看这个感觉。好，第一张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第二张，这样是不是就有了？所以它跟我们简报的预览方式不一样。来，我让各位先试看看，好不好？待会后面还有一点点不一样的，我们再跟各位介绍。